中国小伙给老挝老丈人家安排全村第一台洗衣机是什么样的体验？大家好，我是牛牛。大家好，我是恩娜。上次带了一台洗衣机啊，放在这里啊，这里好多小朋友在这围观啊。他说他们从来没有见过是吧？是他去看看，他说。他们想看看。他说安娜，他说安娜去看看可以吗？他说。哦。安娜说可以去。想看看这个洗衣机是吧？是。从来没有见过。是。他们哎，他说这个是什么？他不知道。他说。不知道。那我来搬出去。可以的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，他们这里的水接不了的，所以说。可以了吗？只能是这样。哎呦，你有关门没？可以了。放不上去，安娜。哦，安娜知道，怎么放不进去？放得上去吗？看一下。弄不到。没办法啊，因为这边的水还没有接上自来水，所以说我们只能拿这个桶啊，拿这个桶过来接水倒进去先这样子洗。准备给他们展示一下啊。对。先开店，哎。我太高兴了！从来没见过是吧？是，会很吗？哇！他们说什么？他说他什么？老娃不会很。他们从来没见过是吧？对，他没见过。洗衣服没想到没有见过洗衣服有这么方便的是吧？是。啊。小孩过来了。这应该也是全村唯一一台洗衣机吧？那他们有时间，谁的衣服都可以拿过来洗啊，给那些村里的小孩啊、大妈都可以拿过来洗，知道吧？知道。嗯。这样。村里的小孩都害怕我吗？怕的。我们从来没见过，还玩起来了呢。啊！安娜，下次我们把这里接上自来水，这个就可以全自动化了，知道吧？是的。然后跟他们讲，然后你看，我们现在用的是这种水管，这种水管接也接不上水，这个水管还是漏水的。是。嗯。下次给自来水接上就可以全自动化了。现在开始脱水了啊，洗好了。可以。给大家看一下。关起来，它就启动了。你看。好可爱。哇！哇！都搁这玩洗衣机出水口呢，啊！等一下你那就开始摇了，马上开始脱水了。这个打开它不开的，这个要关着的。我不知道。哦，这个要关着的啊，不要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就开始了。现在已经开始脱水了，你看，脱水出来了。这样打开它就会关掉的。还没好呢。你看现在又开始了啊，这不能打开它就停掉，知道吧？他们还想要看，这么稀奇。现在是打好水的，给他们看一下，你看这都快干了。好了，洗好了，把它晒出去吧。他们很好奇的摸一下。
说，哎，没那么多水了。